每日一字的观众朋友您好，今天要介绍给您的是一个枭字，毒枭的枭。枭字的国语注音是西腰枭，一声枭，枭一声枭。枭是一种凶猛的鸟类，体长约两尺，圆头，嘴短，上嘴沟曲，背部羽毛呈灰色。枭在夜间才能看清楚东西，听力也很灵敏，所以常在晚上出来捕食小动物，又称为夜猫子。枭在外形和生理条件上都和鸱很像，鸱就是猫头鹰，体型比较小，头的两侧长有像角一样的羽毛。因为枭字具有很凶猛的含义，所以衍生出来许多的语词，如枭将是指猛将，枭雄是指雄健不驯的豪杰人物。枭又是一些做坏事的头目，如贩卖毒品的人叫毒枭。和枭字形类似的是这一个福字，国语注音是佛无福二声福。福是属于游禽类，俗称野鸭子，后来引申为凡是小船的形状像福的叫做福舟。福矣或月福楚雨，是说天上有鸿雁飞过，越国人看了说是福，但是楚国人呢却说是矣，也就是燕子，他们都以为自己的对，其实他们都不对，鸿雁就是鸿雁。所以福矣是比喻对外形相似的东西要详细的加以分辨，不要自以为是而引起误会。断鹤续福，语出庄子，是指鹤的腿长，福的脚短，但是不可以截长补短，以比喻做不要违反自然原则，属于鸟类却不属于同一个部首。枭字属于目部，而福则属鸟部，在查字典的时候也要特别的注意。今天每日一字就介绍到这儿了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明天再见。